哇，黑羊遇到白羊，你们两个人撞到了，要叫救护车吗？啊！你看哦，这个动作，这是什么动作？想要握好，你们会做吗？嗯。你们两个人在亲亲啊？我哇依依啊，依依你穿这个太厚了，凯凯很小只，可以钻过去，啊，他像小老鼠一样啊，啊，吴信义也钻过去了，还去撞到头，哦。我卡住了，我，你卡住了。你好，他放在里面了，他刚刚拖到里面去了。放在哪边的里面了？桌子上。哎，是桌子。嗯，放在桌子上。你怎么说放在桌子上？嗯。哇，够够够！凯凯在做什么？啊，这样是在做什么？好奇怪的飞机呀！嗯，啊，我还有心意流鼻涕了，在偷吃鼻涕。哇，撞到头了。啊，你又要哇，你也撞到了，两个人都撞到了。好了，依依五点多了，我们也准备要回家了。我们要八点多。啊，你们要回家了吗？我还没有回家，我还要再玩。你还要再玩呢、哦？